腿抽筋就是缺钙吗？这四种原因最常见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医生。腿抽筋就是缺钙吗？咱们生活中啊，很多人认为腿抽筋呢就是缺钙了，那么他们就开始吃钙片。有的人呢吃了一段时间就不抽了，但一大部分人呢吃了钙片没什么用。其实啊，这个腿抽筋呢并不一定是缺钙，还有可能啊是这四种原因。那第一种呢就是受凉了，你比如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小腿被子没有盖好，或者游泳的时候这个水太凉啊，也会导致腿抽筋。第二种呢就是咱们的腰不好，有腰椎间盘突出的问题，腰椎间盘突出压迫住了神经，就会引起腿麻腿抽筋。那第三个原因呢就是咱们下肢动脉啊硬化闭塞了，管腔变得狭窄，会导致局部的供血不足，血液循环不畅，组织缺氧，代谢产物堆积，从而引发了腿抽筋。另外大家还要注意，一旦出现这一种下肢动脉硬化闭塞的问题，很容易出现的偏瘫、间歇性的跛行。那咱们接着再来说说腿抽筋的第四个原因，也就是咱们生活中腿抽筋最常见的原因，那就是肝血不足。那么这个肝血不足啊，是从中医的角度上来说的，因为在中医上啊，肝在体和筋，肝血充足就是咱们筋比较柔软，肝血不足呢，咱们的筋就会比较僵硬。如果我们的筋不柔韧呢，像琴弦一样紧绷的，那个腿就会抽筋，会出现抽筋拘挛的情况。对于腿抽筋，给大家分享两个穴位，第一个呢叫承山穴。承山穴是专门调理肝抽筋的穴位，它呢在我们小腿肚的后面，咱们把脚尖往上勾，你会发现在小腿后面的一块隆起的肌肉，在这个肌肉的最下缘有一个凹陷，那就是承山穴。或者咱们从膝盖窝中间往下量五寸，也就是七横指的地方，这是承山穴。如果你经常抽筋，就可以在睡觉前揉一揉这个穴位。咱们接着说第二个穴位呢，是大都穴。大都穴是一个补钙的大穴，在咱们大拇指内侧第一指指关节下方的赤白肉际。就像老年人一般会有骨质疏松、腰腿疼痛、腿抽筋的问题，可以经常去按揉或者艾灸这个大都穴。所以说讲到这儿，如果你经常抽筋，就要明白不一定是缺钙的原因，还有可能是受凉、腰间盘突出、下肢静脉动脉硬化或者肝血不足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健康问题也可以点击我的头像进入主页，看我第一天的微头条进行咨询，关注王医生，一起做中医传承人。